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特基李老师啊。最近呢，听到了一首啊邓紫棋演唱的《无双的王者》啊，是一首特别摇滚，就它还带这种电子元素的一首歌。哎，我们今天来试一试，看能不能把它变成古风。我们首先爬出主旋律。一个四五六的钢琴作为伴奏，然后加上大家都很喜欢的弦乐，你懂的。加上一个大鼓。然后把这个主旋律换成古筝，最后加一点细节，润一下色就完成了。